少年时的我，家在乡间，常拿一把剪刀，一只篮，蹲在地上，搜寻那嫩绿的野菜。别牵细数我有只酒困着日，世界最佳期就照着天路上。透亮，我蹲在地上，细心地挑拣那些刚冒出头的野菜，仿佛这是我心中的宝藏，那种兴奋与满足，是现在的我再也难以重现的。今天恰逢一场春雨过后，天空还笼罩着一层薄薄的湿云，我怀着孩童般的期待推开后院的门，打算重拾那曾经的乐趣。雨水冲刷过的地面湿润松软，春风带花香，弥漫着清新的泥土气息。究竟随我弯下腰，伸手去采那雨后新出的野菜，仿佛回到了从前。中无限春，随之复苏。一里春雨，欲成其短篱兮，湿云地，田野像是被春雨洗净了一番。云滴垂在山脚，布谷鸟的叫声回荡在耳畔。似乎在催促人们该下的耕作了。烹破旧的小屋前，织布机发出咯吱咯吱的响声。节前细数我有只酒困着日，世界最佳期正照着天路上。不中心长出的嫩芽让人眼前一亮，我仿佛看到过去那双手牵着母亲的手，身后还跟着几只黄鸡摇摇摆摆地啄食着。沟城已经水平低，皆清晰互游起，沟渠的水藻已长满微微半溪流，顺着小野菜花心着这条阴静的小路，记得那时结束斗空鸡沟和水平一同聊着天，一同聊着天，惬意地等待野菜和竹笋入锅。那香气四溢的时节，总让人怀念。